2025年了，你的手机和座驾还在听2声道的 MP3 歌曲吗？先说结论，现在中高端手机早已不是听个响的水平，几乎都支持杜比音效，部分旗舰机更是拉满配置，同时兼容杜比全景声和 DTS:X 双音效认证。再看你的座驾，尤其是绿牌车型，科技堆料是标配，影音系统更是堆料中的高个子。不少车型都搭载10几颗环绕音箱和前后低音炮，然而用这样的设备却只播放2声道的 MP3，确实浪费了。通俗直白的讲，就是你不要给它喂垃圾食品，否则排放出来效果不佳。今天我就来教大家把自己喜欢的歌曲亲手制作成7.1声道，不管是车载播放、手机搭配、高端耳机播放，还是家庭影院播放，都能排放出来高品质的沉浸式音效。制作歌曲需满足3个条件：一台电脑或笔记本，不是古董就行；2 Goldwave 软件，自行下载安装，目前版本号是 7.02， 有中文；3自己喜欢听的歌需要无损品质，否则制作出来的成品等于欺骗自己耳朵。各平台都能下载 FLAC 无损格式的歌曲，把自己喜欢的歌曲都找来放一起，后面我会讲批量制作教程。好，开始教学，跟着我步骤来就好。打开 Goldwave 软件，拖一首歌进去，我们需要先把声道扩充到8个，所以选另存为 WAV 格式。属性，声道选8声道，这里的位深选16比特还是24比特，取决于你的歌曲原文件是多少位就选多少位，别乱选，选错了对音质有损。比如我这3首歌位深都是16比特，在左下角可以看到原文件属性，还有采样率，就是这里的速率，常见的有 44.1K 和 48K 2种，不要去选它，选错了也会对音质细节有副作用，不选它就代表继承原文件采样率。选好位深就点确定保存，现在扩充的8声道半成品就做好了。接下来开始填充声道，把 WAV 文件拖进来，看到没？已经有8个声道了，但6个声道都还没有波形。现在我们要做核心的一个环节，剥离重组，把主要人声剥离分配到中置声道，把弦乐、吉他、钢琴、管乐类乐器声剥离分配到前置左右声道，把低频鼓声、贝斯、轰隆之类的音效剥离分配到低音声道，把环境声、远处人声剥离分配到侧左右环绕声道，把伴奏、乐器尾音剥离分配到后置左右环绕声道。打开特效插件，选择第2个2声道转7.1声道。我们可以看到这里的参数调节非常多，但大部分调节我们没必要去管，记住几个主要的就行了。比如深度和宽度，深度调高会让后置环绕听感明显，调低则是前置听感明显，建议调高一些有空间感。宽度调节主要影响中置人声，默认情况下人声仅在中置声道，如果调高，人声会扩散到前置左右声道。这里看个人喜好，我的建议是纯听歌就调高一些，想拿来当伴奏直播唱歌就默认。关闭中置声道就是妥妥的7声道伴奏音频，以后五音不全，音效来填。右边是分贝调节，觉得哪个声道音量不够就加大点，大部分歌曲制作成多声道，环绕声都偏小，适当调高环绕分贝听感会好些。比如我把后面5个声道都调高5分贝，个人感觉适用大部分歌曲和电影，如遇小众情况，你单独制作那一首歌自定义调节就行了。视听调节好后，你还可以保存预设，方便以后做批量处理，然后点确定开始制作。几秒钟8个声道波形就生成好了，可以看出这首歌本身几乎没有低频，提取出来的环绕声分贝也小，所以可以适当加大后面5个声道的分贝，记住适当就好。很多原汁原味的7.1声道影片就是这样，经常播放了几十分钟都听不到一丝环绕声。最后导出成品，同样选另存为，再选无损编码 FRIC 格式。
属性点进去选8声道，选择与原文件相同的位深度、最大压缩率导出保存即可。现在该检验成品了。如果你有安装 Media Info 工具，查看影视文件属性会更详细。以后有机会，我出一期专门讲解音视频参数的教学。好，单曲制作的基础教程先讲到这里，你学会了吗？请打在公屏上。下期我们接着讲批量制作。如果大家喜欢这个教程，还请3连支持，让我有动力继续做教程，希望能帮到大家。下期再见。